好，花莲市公所呢，从3月21号开始，一连两天，为公有零售市场摊商办理了限外观摩的活动，分别参访了新北市的汐止区秀峰公有零售市场，以及台北市水源公有零售市场，希望透过学习以及观摩来提升品质，让消费者看见传统市场的改变。21号下午，在花莲市长魏家贤及市场所长邱信都的带队下，花莲市各公有市场主委、摊商及市场管理所人员一行40多人观摩团，抵达位在汐止区的秀峰公有零售市场，受到区长陈建明及秀峰市场自治会副会长陈南一等人的热情欢迎。秀峰公有零售市场原名为汐止黄昏市场，位在于汐止区火车站台铁高架桥下，全部有118个摊位，再另外加上10摊的蔬菜小农。但由于参访时正逢周一，市场多个摊位已经休息。路桥下可以做一个这么好的市场，是值得我们花莲公有市场一起去学习。干净，场位又不宽，他们是能设计在这样子，我们应该花莲也可以。有很多的优点，包含他们的摊招啊。还有他们的光线都非常明亮，而且招牌都是统一的规格下去设计，那而且都使用那个所有都是使用 LED 的灯源哈，来做那个节能减碳的这个功效，那这个很值得我们市场带回去学习的部分。那还有就是他们的食品的标价，好落实的非常好，甚至包装都有密封起来，尽量减少跟空气上的接触。对，这个都很值得我们带回去研讨，传播给大家，让大家值得学习的地方。花莲市长魏家贤也特别赠送原住民族人物陶板画以及花莲知名特产等伴手礼。重庆市场自治会及中华市场自治会也赠送花莲的特产，让新北市的朋友品尝花莲好吃的甜点。而秀峰自治会则回赠市场知名的古早味蛋糕。就我们市政府我们市场处还有我们地方其实都会配合，目前就是说的。阶段性的一些政策来做行销哈，那但我们最主要就是说我们那个市场这边他们也很全力支持市府的政策啦，不管从环境也好，从防疫也好，那个其实我们都可以发现说我们的市场们，那个我们这些摊贩们那个通通都非常支持我们公部门所推出来的政策。我们很多摊商也得到非常大的一个学习上面的一个机会，那我们也谢谢我们过去在市场所管理的同仁，在这次的交流里面，我们也看到很多管理的不同方向。那我们未来也会回去研拟有关于花莲要怎么样去改变我们市场一些硬体设施跟管理方面的一个方向，让我们市场的一个设施跟设备能够逐步的变到更先进的一个角度，让采买的民众能够更乐于进来市场里面做采购，那让摊商的一个摊位的部分能够环境更卫生。花莲市公所也希望透过这次的学习及观摩，进而提升公有市场的服务品质，让消费者都能看见传统市场的改变与优质的购物环境。秀峰市场站，记者徐立勤新北市报道。